原标题：德国花100万从英国买回绝密技术。打开只有两个字：俄国人值。两个字要100万英镑，你会买吗？俄国就为两个字向英国支付了100万英镑。俄国人花了100万英镑从英国买回绝密技术，打开一看只有两个字。美国作家马克·吐温有部小说名叫《100万英镑》，后来还被拍摄成电影，在读者与观众中产生了广泛影响。故事说的是伦敦的两位富翁兄弟打赌，把一张无法兑现的100万大钞。